一笑看風雲過。我哋都每日開開心心啊！唔開心你又唔好記啊，忘記佢啊！誰會有一些刻骨銘心事？誰能預計後果？誰沒有一些舊恨心窩？一點點無心錯，誰沒有一些得不到的夢？誰人負你負我多？誰願意解釋為了什麼？一笑已經風雲過。